本台到罗刹国正逢下大雨，发水了，那边很热闹，过去看看。很多众鸟都聚在一起，有人在讲话。在洪水淹树之际，本营的鸟巢没被水淹，你们知道是为什么吗？多亏了鹰鸟救了我们。怎么救的？鹰鸟捡了一本甲鱼治水，我们就得救了。今天小鹰鸟要给大家唱一首赞歌庆祝一下。鹰鸟开唱了。罗刹国向东向西没有理。没错。钱太水出洪到咕咕坠地，太艰难了。只为那有条不定河呀，是不定。河水漫过尾尾营啊。是。我鹰鸟捡草包书课，是用草包的。尾尾营免遭洪水冲，多亏这用草包的书。假鸟是假人，对。假人是假夷，是。假夷是假一，是第一。假一是假鱼，什么？是天下第一鱼。哦。假女子鸟女子，对。假女子人女子，是。假女子夷女子，是。假女子异女子，对。假女子鱼女子，美人鱼。就是女子就是女子就是女子。假鸟假鱼，能解决切鸟的问题。停。为什么？你是不是在骂我假鱼？不是，我也不知手我是谁了。对，你在骂我假一。没有啊。那假鱼是什么意思？发水的时候我叼了本又厚又黑的书。是吗？我看见假鸟和假鱼在一起，分不清谁是谁了。你知罪吗？哭泣。如我假人，砍了。这么多外国使者在这里，影响名声，就把他关到精神笼里去吧。